昨天的超强台风海葵是强势来袭，让上海陷入一片风雨之中。而就是在这样的恶劣天气当中呢，还是有很多的文艺工作者坚守在工作岗位上。一起来看一下记者从现场发回的报道。昨天一整天，上海都笼罩在台风海葵的阴影中，全市范围内出现狂风暴雨，多处路段水漫金山，一度情势危急。 虽然有关方面停止了全部的群众活动，但还是有不少文艺工作者坚持在工作岗位上。小时代剧组昨天一天都在普陀区一个居民小区内连轴拍摄。面对强台风海葵的侵袭，不少在上海拍摄的剧组都选择了提前收工，但小时代剧组却是个例外。现在已经是晚上9点20分，但小时代剧组还在我身后的这幢楼里抢进度。 我们会拍到半夜12点，当然我觉得最棒的应该还是整组的气氛啊，大家其实有点万众一心。但导演的话音刚落，女主角陈意涵就不乐意了。在陈大发，只有陈大发没有万众一心，骑马走好了。 据记者观察，剧组取景的这一场地装有2层玻璃，隔音效果良好，因此屋里的人完全感觉不到外面正风雨交加。而这也正是剧组应对台风天的特殊措施。看，因为现在是遮黑了，不然它其实白天的时候外面那个树就这样呼，然后因为这边隔音很好，它有2层玻璃嘛，把那个窗户都密闭起来，然后骗演员说其实外面阳光普照，无风无雨，对，一切没事，你担心什么呢？你就乖乖在这里拍戏。 虽然笑称是骗演员演戏，但剧组强调，他们这次在人员器械方面可是做了万全的准备。几个人保护在一起，找几个那种可以盖的东西盖一下，雨衣之类的盖起来。那我们可能会规划好所有的动线、人员的安排，然后还有防雨的措施，还有防寒的措施，比如说姜汤，比如说热茶、热咖啡，这些大概都是基本必备的东西。 而在这台风天里，坚持演出的还有音乐剧《猫》剧组。昨天，《猫》的中文版预演在大宁剧院如期举行。现在在我身后，雨势还是相当的大，而且马路上也已经有了一定程度的积水，天气情况可以说是相当的恶劣。不过，尽管如此，还是有不少观众冒着大雨、冒着大风前来观看今天《猫》的预演。 记者在剧场附近观察发现，当晚的路面状况并不乐观。南北高架延长路下匝道处车辆严重拥堵，路面积水已没过行人脚踝。尽管如此，还是有不少观众姗姗而来。外面堵车堵得很厉害，所以我们来晚了。我们来上海这么多年了，第一次遇见过这么。 第一次遇到这个情况，花了蛮多时间的，不过还好，就是一路上我觉得大家就是秩序井然。虽然昨天演出照旧进行，但制作方同时表示，若正式演出再碰上恶劣天气，他们也会考虑暂停演出，以保证观众安全。 到正式演出之后，如果说真的发生一些突发性的这个天气状况还有包括一些不可抗力的一些事件，我们为了观众的安全考虑，也会做一个暂停演出的一个措施。好在今天上海雨过天晴，新天地记者今早8点又赶到松江车墩影视基地。随着台风海葵影响的减弱，从今天早上开始，天气已经放晴，不过风力仍然十分强劲。 在影视城，除了呼啸而过的大风外，也只有在花坛的积水中可以找到台风过境的痕迹。在那里拍摄的错服剧组演员谈起昨天的超强台风，都还是心有余悸。那么粗的树，就给连根儿给拔起。出去了以后打着伞根本就撑不起来，都被风吹的伞整个都是飞的那个状态。亲眼目睹还是第一次，因为我是东北人，内陆的，所以说对待台风。 比较陌生，这次亲历了，确实是挺恐怖的。不过，由于海葵的到来，剧组破天荒的停了2天的夜戏，昨天更是下午3点就早收工。几个演员在房间里面，要点啤酒，往前坐着喝一喝小酒。我们合同里面有一句话叫“如遇到特大灾难，合同顺延”。我拍了10几年戏了，这一条从来没有生效过。娱乐新天地上海采访报道。